好，介绍长官来宾，我们请我们景星国小大家长李校长介绍今天与会的来宾。各位辛苦的教练，还有这两个礼拜非常认真学习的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好。我们今天很高兴有很多热心在协助推动这个活动的一些师生来我们学校，我先来介绍一下哈。我们芦竹乡的前曾乡长，然后还是现在的县府的参事哈，曾文静曾参事。大家好。还有非常热心教育的。大家好。五湖宫的陈宗贤主任委员。主任好。各位好。五湖宫的邱敬贤邱总干事。总干事好。还有我们县府的庄参议，参议好。还有我们芦竹社教文教基金会执行长萧宪儒萧执行长，执行长好。那今天非常感谢哈，这么多人来这边给我们打气哈，然后来看我们小朋友精彩的学习成果哈。那是不是先请曾主任？那我们热烈掌声先请这几天时常来关心我们的曾参事。好，我们两位同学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的曾参事，他每天都来看我们的练习啊。我们景星国小李校长、五湖宫陈主任委员、邱总干事、社教文教基金会萧秘书长、庄参议、各位老师、我们主办的张主任、各位教练、各位同学，还有我们联合报的蔡记者，大家午安，大家好。好。参事好。时间过得非常快，我们记得第一梯次啊，在上个礼拜才举办结业式，一眨眼啊，一个礼拜五天的时间也又过去了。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夏令营的过程当中啊，我想非常感谢这么多的团体机构，那么来出钱出力来帮助我们。首先要感谢县政府全力的支持跟赞助，我们也会非常感谢社教文教基金会啊，那么给予我们经费的资源。那么特别要感谢我们五湖宫三级古迹五湖宫，那么在陈主任委员跟邱总干事的支持之下，给我们10万块钱的经费。我想在这里给我们这两个单位啊热烈的掌声来表示感谢。我们谢谢五湖宫，谢谢我们社教文教基金会。那么因为举办这样的一个夏令营啊，要很多的人力物力，包括我们车辆的维修提供。我们今天特别从彰化过来的黄老板，那么玉县公司的黄老板，他还特别安排时间来帮我们做路演，在这里路演，我们大家热烈的掌声感谢他。谢谢谢谢谢谢。他为我们这样的一个活动会留下一些记录，将来我们任何时间点在网络上都可以查得到。
包括你们今天的表演的一举一动啊，都会在录影的过程里面留下记录。我想等你们长大以后啊，回过头来会有很多美好的回忆。那么刚刚除了感谢各位之外啊，也要特别恭贺各位小朋友。那么这么多的小朋友，你们今天来学习啊，我想会有很多人问到说你们到底学会了没有。刚刚的表演证明各位相当有成就。以我的想法，学会或者学到什么程度啊，并不是那么重要。我要问的就是说，这几天的过程当中，你们喜欢上独轮车没有？这才是重点。因为一个人在一生当中啊，我们希望从小培养一个特殊的才能，这个才能包括记忆也可以，包括运动也可以。那么独轮车这个东西啊，不但可以运动，还是一种才艺的表演，一竿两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项目。所以你们选择今天啊，今天选择独轮车这个项目，就选对了。我们也希望因为这样的一个活动，让你们真正的爱上独轮车。今天学多少没有关系，往后继续的来练习，继续来提升你们的技术水准。我们可以发挥到什么程度？我们希望我们芦湖乡、龟山乡将来是全国全县第一名，全国也要第一名。将来更大的成就、更高的技术成就之后呢，我们可以参加世界的比赛，可以踏出国际。今天曾雅妮拿着高尔夫球的冠军，我们哪一天可以率团参加世界的比赛，独轮车大赛，也可以抱一个冠军的大奖回来，大家说对不对？对。所以独轮车这个项目往后发展是无穷无尽的，在这里也特别这样来鼓励各位。我今天比较啰嗦，因为非常高兴的关系啊，讲话讲多一点。那我们等一下县政府的长官11点才会过来，那我们程序就一面进行哦。那今天非常多的长官过来，我们也请他来给我们指教。我们接下来请县长来邀请请校长来邀请贵宾致辞，谢谢。